现在天气是很冷了，我估计开车的话，如果没有这个暖空调的话，基本上就不行了。因为就算你不冷的话，它这个玻璃也会起雾，玻璃起雾我们也有暖气去把这个雾散掉，所以就必须开暖气。但是可能我们也会出现个问题，就是暖气不够，也就是说没有暖风，或者暖风温度不高，开起来就是不太舒服。像我这个尼桑就出现了这个现象，暖风不热，发动机水温都正常，因为当温度上来的时候，它这个上水管还有下水管温度都是一致的，然后温度也比较高，就是摸起来烫手。然后这个发动机上面也安装了这个节温器，但是这两根管道的话，摸起来温度就不同了，一根管道温度高，一根管道温度就是不高，就是两根管道温度不同。因为这两根管道就是出现这个暖水箱的，在仪表台里面，像这种情况就是这个暖水箱堵塞了。因为这个车时间长了，它这个水道里面就会容易脏，产生这些污垢。然后这个暖水箱里面，它这个水管都是比较细，更容易堵塞。所以说很多车这个暖气不好，都是因为里面这个暖水箱的问题。所以我们就要清洗这个暖水箱，把这个两根管道拆出来，用这个高压水枪冲里面把它冲干净。如果里面太脏了，冲不了的话，就只能更换这个暖水箱了，就要拆这个仪表台。